Hello，大家好。这一期我们来看格温绝活哥的一个兑现实操情况，还有他的打团的操作。这里面呢，格温的话还是标准的带征服者，然后3绿一定要带3绿，为什么呢？后期那都是 AD 的天下呀。根本没有什么战士什么的事情，你能秒掉那是你的本事哈，但是人家要是 AD 强势的话，你真的玩不动啊。然后再带一个猛然突进，弥补一下伤害。这里的话还是标准的板甲鞋。也是为了针对后期 AD， 因为现在 AD 装备就是强势嘛。然后第一件的话，选择出那个续航甲骨制造者。这里前期跟诺手对拼的话，诺手自上个版本增强来以后，他线上的那种霸主地位还是蛮强的。虽然说不是说 T0。但 T1 肯定是有的。然后就是第二件纳什之牙，弥补那个攻速，然后还能增加魔法伤害。这里面把对面的闪现也骗出来了，那这样的话就不亏，对面交闪了嘛。如果你们线上如果对线诺手觉得不好打，你可以把引燃换成那个传送，打2套嘛，这样的话就可能更稳一点。但就是说你想线杀的话就没那么容易，除非对方犯错。然后第3件就是福大帽，还是标准的3件套，后面就做破盾，或者说做些那种小制裁也可以。因为这次版本的更新怎么说呢？对格温来说并没有什么太多的变化，所以中规中矩了。这里必须得回去做那个布甲鞋。做完布甲鞋以后，打诺手的话就简单很轻松很多。这里去打断他的那个回城，你会发现，你看没有，这一套下来，对方的伤害并没有太多。像格温的 W 是一个圈嘛，然后你如果说在出圈的过程中，它这次圈会跟随你一次，所以你可以选择，比如说你打团的时候没有 W 的情况下，没有 Q 没叠满的情况下，你可以 W 用完 W 以后 E 上去平 A 几下，然后补一下伤害什么的。吃到果子，这里面一个极限的把果子吃满了，再把武器反杀吗？没机会了，没有闪现，闪现差几秒。就是你的 E 技能是使用以后呢，是可以增加平 A 的伤害还有攻击速度的，所以你可以通过 W 和 E 的一个配合做一个进场，让你的那个平 A 打满。因为搭配上纳什之牙的话，团战的话是平 A 速度是够的，然后立刻打出一个一技能，满层的一技能减4下，伤害还是对射手来说伤害还是很高的。然后再尝试，然后再用那种往身后拉，或者说闪现出场，再做一个大招的那种远程攻击，收个人头也可以。如果对面往后退的话，你就可以直接往前进，用大招去收割。对面补完装备出来以后，格温还是有点扛不住的。
这里的话被对面拉到，完了，一套，再刮中，平 A 要减。像格温的 Q 技能是有回血效果，所以刚刚为什么没有死掉也是这里面。是他的那个是他的被动效果，他的攻击是可以打出那种真伤嘛，所以格温并不需要补太多的那种魔法穿透，后面再补都可以，前期是完全是够的。然后就是对敌方英雄造成伤害的时候，会恢复技能造成伤害的那个70%的生命值，但上限其实就是10几滴血，但也够了，在前期来说，再搭配那个峡谷制造者，完全就是问题不大。这里面给个眼位，然后看看对方是不是在那打。那这样的话就帮打野轻松拿下小龙，回去补一件装备，然后等打野的装备更新完以后，直接下来拿那个巅峰。我天，像阿罗拉这英雄爆发式确实很高，这里面直接把对面的剑圣给秒掉，就是你尽量要把对面剑圣秒掉，因为这个前期是秒他最容易的时候，不然等他起来后期切你的话，麻烦的要死。单挑方面的话，好像没几个英雄能就是秒，就是那种后期单挑得过那个剑圣的，只要剑圣不失误的情况下哈。像格温打出，就是格温也可以带其他的，但对于后期来说，前期格温如果带其他，比如说迅捷步伐或者说不灭之握，对线来说它确实会比较舒服一点。但如果说他带这两个，那他对他后期团战就没有那么舒服了，因为格温强。这英雄虽然说都没有增强，装备也没有增强，但为什么还是很不错？就是因为征服者，就是后期，比如说
6神，比如说3件套以后的格温，他在团战中他能迅速的打满一个征服者，很快的打满一个征服者，然后打1套的话，那个伤害提升还是很高的。这里进去差点出不来了，直接烫死。啊，对面闪现过来补了一下。人还是太多了，沙米拉想进场收割，能收掉2个人头就已经很不错了。像时光辅助，我建议大家可以在这个赛季去玩一下，有消耗，能消耗，而且是100%消耗，又有保护，又有伤害。虽然说它的控制差了一点，得让那个 Q 和一技能和2技能的那个搭配练好。真的是很强势，这个辅助，我建议大家可以玩一下。如果不玩的话，也尽量把它ban掉。不然的话，你就会提款收到一个折磨你的对手。像格温的 E 技能，第一次命中的话是会返还50%的那个技能 CD 的，所以后期的一个 E 是很短的。哦，这边打野还是挂机了，那基本上就来到了一个大逆风状态。对了，还有就是刚刚说大招为什么说可以拿来当就是进场以后出来以后作为一个就是怎么说呢，是一种远程消耗或者说收割人头的，因为大招的话命中以后是有减速的，而且3段大招的话，命中的话是会叠加伤害的，所以你一套打完，像征服者已经叠满以后，那伤害是最高的了。这里拿下大龙。对面时光没有给大招，给到那个这里
过来吃个兵线，吃座塔，然后再回去补一个大帽，跑不掉了。对面3个人来抓他。像如果你们想选择玩基蓝时光老头辅助的话，我建议是带那个彗星比较好，有伤害，能帮射手弥补伤害。我跟你说，虽然说彗星也可以，但他那个伤害不高，对，到了后期你就是为了给队友加盾比较有用，伤害的话只是前期有一点，但不多。不如彗星这种，当你要得到20多层，然后给对面射手套上那个炸弹的时候，来一下的话，起码有2到300的那个魔法伤害吧。就是你的伤害对对方射手或者说脆皮造成伤害他就会对你的那个一技能有那个忌惮嘛，会比较忌惮，所以就会比如说你可以封他走位，就是你往那一放，他就不敢往前走，因为往前走就要吃到你那个伤害。所以基蓝这个辅助，我觉得单排玩家的玩都很适合。这里的话，格温没有经济啊，不是没有中立资源，所以就把自己家野区刷一刷。队友那边打起团来了，问题不大。完了，打野又跑过去送啊，还好没有。这里的话，看能不能摸个高地。但这样的话，对面应该已经回来了。想摸高地的话，平 A 2下就结束了。那这种情况有可能会掉小龙，把河道蟹吃了，做个视野。好，这是大龙，小龙已经没有了，已经来到了18分钟。19分钟就是远古龙团，这里直接往前，打野在后面骚扰对方射手的位置。这个上单像个战神一样，后期的格温确实伤害很足，然后也能扛，所以现在的上单还是得要有一定的坦度，不然不好打。这里面把下路兵线一清，回去补个状态。这个卡特有，就算吃了那个谁的大招也没用，因为卡特这样子下来，对面诺手挤不下来的话，其实很难的，下来也是送。那这样的话，双龙会
基本上这局比赛就轻轻松松拿下了。那欢迎大家的收看啦，拜拜。